黄金行情每一秒都在跳，慢一步会错过，急一步又容易追错。阿萨社区黄金学习群每天会提醒梳理黄金的消息面、技术面、关键位置和盘中风险。下午到晚上还有3场实盘直播，老师会结合实时盘面带大家看行情怎么走，位置怎么判断，节奏怎么处理，让你看盘时少一点盲目，多一点判断。想一起看盘学习的朋友，可以扫屏幕二维码或关注公众号阿萨社区，回复黄金群。霍尔木兹海峡恢复商权通航，黄金冲击4700失败。今晚 PCE 数据重磅公布，黄金还能继续大涨吗？其实黄金的话呢，在这走势当中，大家看到了，昨天呢，在亚盘阶段最高的时候呢，是涨到了这个4696附近，后面的话呢就有所回落，对吧？所以整体上来讲，昨天的走势呢，就是呈现倒 V 型之后呢，进入了调整震荡的一个结构当中啊。我们昨天一直跟他强调一个点，就是下方的支撑只要不破，然后呢尽量呢可以去找逢低多的机会。那么在昨天的行情当中啊，这个地方呢破了一下，但是没守住，又往上了。因此这种破位之后失败，破位失败，再次反弹的机会呢，就是一种比较稳健的做多的机会。那我们在直播的时候呢，也是一直提醒大家，这个位置，对吧？破了就可以干多。如果有参考思路的朋友，那最终呢，应该还是把握住了一些利润，或者说入场的时机。行情，对吧？昨天呢，随时在变，整体节奏呢还是非常清晰的，先跌后涨啊，整体保持逢低多的一个逻辑了。因此，在昨天的布局当中啊，或者说在昨天直播的过程当中呢，给大家做的提醒还非常及时。那么想随时跟上我们的思路，跟上我们的节奏，或者说想跟我们学习的朋友呢，可以扫一下屏幕当中码，关注我们公众号阿萨社区，回复黄金群，进群之后呢，就可以去预约收看我们的直播。那黄金在昨天的走势当中，消息面呢对它的影响呢还是比较直接。目前来说，最重磅的消息呢，就是伊朗称霍尔木兹海峡临时航线谅解达成，仅限商船通行。那么因为这个事件，黄金呢在昨天呢空头力量呢就比较强，没有形成持续大涨啊。因为这个霍尔木兹海峡开始通航的话呢，对这个地缘局势，那么对于这个地缘局势呢起到了缓和的效果，黄金呢就利空嘛。那除了这个的话呢，我们今天重点要关注的就是在今天晚上8点半，美国的7月核心 PCE 物价指数年率4颗星。目前来看的话呢，预测值是 3.3%， 跟前值呢差不多，也就是说市场预计这次的公布值跟前值呢应该相差不大，从而怎么样呢？从而的话呢，有可能啊，公布值也是 3.3%。那万一公布值不是 3.3%， 不管是多了还是少了，就打破了市场的预期。如果预期打破了，就会带来什么呢？带来风险，带来意外性的这种不可控的风险因素，从而黄金呢波动反而会比较大。所以今天呢要特别期待一下8点半美国的7月核心 PCE 物价指数年率这个数据对黄金产生的影响。那我们回到行情这一块，我们来讲讲今天黄金的走势或机会有哪一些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这个走势当中可以看到，就是黄金日线级别当中，昨天呢没有收阴线，这个是非常好的事情，从而怎么样呢？从而呢缓解了高位下跌的这种情绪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在目前的走势当中，昨天的行情继续保持阳线上涨，当然有一点点收这种高位的长上影线，对吧？那么这种长上影线呢，多多少少肯定会有一点点加速，就是上涨加速减弱，就上涨速度减缓的这种效果。但不管怎么减，我们只要记住一个点，只要它的低点没有破，那么上涨的节奏呢就没有变。
那么这个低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大概就是在这个低点呢，大概就是在4593这个位置附近。也就是说，4593没有跌破之前，黄金的上涨节奏呢将继续保持，这是比较清楚的啊。如果黄金继续往上，那么上涨目标的话呢，可以看涨到左侧的高点，左侧的高点大致就是在4773附近。因此，在目前的行情当中呢，上涨节奏呢非常的清晰，没有跌破4593的支撑之前，可以看看能否涨到4773这个点位附近。这是从日线级别这种方向当中去判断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呢？可以看一下这个小点周期，比如说像30分钟图。30分钟当中，其实昨天的时候啊，确实有一点点跌，这个毋庸置疑嘛，这一段回落下来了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下跌呢，并没有形成强势下跌，它只是稍微回踩了一下，就有点像前面这里一样，快速拉升之后回踩了一下，走了微型反弹，后面继续上涨。那目前这个节奏呢，也是一模一样的，回踩的低点就成了目前的支撑，只要这个支撑不破，它就不会形成顶。如果这个支撑破了，那没问题；如果支撑破了，那就会形成什么呢？那就会形成这个顶部形态。比如这个位置涨上去，回落，再反弹，如果跌破4605，那么就属于什么？属于 M 头。但这个位置呢还没有破，我们可以把它看成像前面一样，回踩之后继续上涨这样的一个逻辑。因此，在目前的行情当中呢，只要4605这位置不跌破，我们就保持逢低看涨的思路。今天的目标，对吧？还是要去冲击4696、4700、4770这种点位。整体上来讲的话呢，多头走势非常的清晰，目前属于上涨的调整，上涨过程当中调整阶段，可以期待它再创新高。因此总结来说呢，黄金在没有跌破4605、4600之前呢，可以保持逢低看涨，关注今天能否突破4700。那黄金这个多单多头什么时候布局，什么点位去参与，这些呢我们会在直播时候跟大家把握机会。想跟上节奏，参考思路，或者说想跟我们学习的朋友呢，扫一下屏幕当中的码，关注我们公众号阿萨社区，回复黄金群，进群之后呢，就可以去预约收看我们的直播。好，这是黄金的节奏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欧元对美元。目前来说，欧元对美元呢，其实没有什么太大变动啊。这个波动呢偏弱，基本上呢就是一种横盘的状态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日线级别当中，对吧？在这个位置呢做一些调整，就是日线级别当中前面出了2根长上影线之后呢，行情这个位置做一个横盘调整。那么4小时级别当中呢，你像这个没有走出来，所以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，我觉得欧元对美元的话呢，就不着急去参与了，先观望一下啊，先观望一下。其实按照客观的信号来看啊，目前欧元对美元经过前面的反弹之后，确实呢在这个位置形成了非常明显的双顶利空信号。那么双顶利空信号之后，行情并没有形成下跌，或者说跌得不深。按照布林带来观察，目前处于布林带的中轨跟下轨之间波动。那么1小时级别当中呢，更加形成了一个小反弹。因此在目前的走势当中，如果要去布局欧元，可以呢在没有跌破 1.1650 这种位置之前呢，短线看涨；没有跌破 1.1650 之前，短线看涨。也就是说它现在呢是做一个小的反转，前面下跌，目前反弹嘛。那么在没有跌破 1.1650 之前呢，看看能否重新涨到 1.169、1.170 这个位置。好，这个欧元对美元呢，其实先观望一下吧。可以等晚上的数据 PC 数据公布之后呢，再看看有没有什么机会。
然后来看一下欧元，欧元的话呢，在目前的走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原油的走势。原油的话呢，在昨天的行情当中出现了比较明显的大阴线下跌。那么这个大阴线的话呢，是从上方85.5到这个79.8，也就是说昨天的话呢，整体上下跌啊，将近也有$5多，对吧？那为什么下跌呢？其实主要的因素，这大家也看到了，主要原因的话呢，就是还是霍尔木兹海峡得到了这个释放。霍尔木兹海峡临时航运通道取得进展，供应风险预期缓解，推动油价大幅走弱。当然，这个不管是怎么低啊，反正伊朗跟阿曼逐渐达成这个协议啊，那么就有利于海峡的这个航运功能呢恢复。你看这写的，双方技术团队将继续磋商未来长期安排。相关机制可能涉及海峡管理、信息共享、船舶交通调度以及海上安全服务等等。其实说直白点，就是商船，就是像邮轮啊什么的，这个可以从霍尔木兹海峡通过了，从而缓解了市场的这种供应链吧，缓解了原油供应链的一个紧张程度啊。随着原油的供应，那么这种通胀的压力呢有可能会降低，那么原油的价格呢就出现了回落。也就是说，原油的话呢，前面的上涨是因为美国跟伊朗撕破了脸，那么那个原油上涨上去了，消息面推动，然后现在呢，霍尔木兹海峡开放了，那么消息面呢就开始利空，所以接下来一段时间呢，原油应该是以做空为主，做空为主。好，我们来看到1小时图这个走势。按照1小时图来观察，原油的话呢，出现了非常明显的单边下跌。这个下跌的话呢，基本上是属于下跌调整、下跌调整、下跌调整这样的过程，阶梯式回落，就像下楼梯一样，阶梯式回落。那么按照这个情况来看的话呢，如果原油持续下跌，那它下方的支撑位，第一个呢就是左边的低点，就差不多跌到了这个，就差不多是现在的这个位置附近。第一个呢是这个低点，大概呢是在79.8，第二个呢是下方的这个位置，大概在77附近。因此呢，在目前的走势当中，消息面利空持续下跌情况之下，看看原油能否跌到77这个点位。你这个怎么说呢？你要去找目标位，其实也没什么太好的预判，你只能通过左侧的支撑关键点位来判断它的目标了。因为现在这个下跌呢是那种比较快速的、急速的下跌，跌得快，跌得迅速啊，那我们就以左侧低点为标准，好吧？那么看看能否跌到77附近。那么从小一点周期图可以看到，其实已经跌了一波。那么下跌的这一波高点82呢，就成了目前的压力。也就是说，在没有突破82之前呢，保持顺势看空，看看能否跌到77附近。总结来说，原油下跌。欧元对美元先保持观望，黄金的话呢看涨，看看能否涨到4700，突破4700，涨到4770。那具体什么点位布局，什么信号交易，这些呢我们会在直播时候呢跟大家进行信息的。那具体什么点位交易，什么时机交易，这些呢我们会在直播的时候跟大家进行行情实时直播，在实时行情当中跟大家进行机会的提醒。想跟上节奏、参考思路，或者说想跟我们学习的朋友呢，可以扫一下屏幕当中码，关注我们公众号阿萨社区，回复黄金群，进群之后呢，就可以去预约收看我们的直播。那我们就直播见。